好，我们这个课是数位人文专题啊。不晓得大家对这个课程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个我现在都尝试怎么样？翻转教育，翻转教育，能成？什么是翻转教育啊？以学生为主，然后由学生提问。马上那个好，其他同学，啊，就是采取好那个翻转教育，就是说基本上就是怎么样，让学生主动学习，啊，那教师的角色其实是比较准备教材，还有怎么样从旁就讨论就一起讨论这个情况在进行。那这个的好处就是说，同学就是怎样，必须要积极主动就是说你在把你的这个精神能量面向一个主题的时候怎么样，你就不能采取被动的，你就等着接收这个是没有办法就是说因为这个就是和他原来的那个设计是违背的。所以你们猜猜看就同学来讲的话喜不喜欢翻转教育啊？那翻转教育其实要怎么样？要比原来那种比较传统式的教育，就学生来讲他们对一个课程的需要付出的时间大概是2倍因为等于是他事前就要就准备。老师事前就课前就准备教材，可是学生也是课前就要把这些教材多熟悉不过这个用我们传统的说法来讲的话，这个就是预习那预习其实对我们的理解，预习和复习，如果你熟练的话其实这是两种非常有效的这个学习方式。相对于怎么样？相对你不预习不复习。那你可能就会和我一样，学了很多东西，可是不断的忘记很多东西。好，那我们这个课是数位人文专题那我们这个课的预设就是同学来到这个教室的时候对数位人文不需要有什么任何的这个前知识就你对数位人文没有接触那你就是正好是符合。我们的这个课程设定的这个目标那我们这个课程的目的那主要有两个那第一个呢就是在这个课程之后那大家可以利用一些简单的工具，然后去把这个简单的工具的这个功能融入到自己的研究上面。或是对很多你感兴趣的主题那可以进行一些探看。那第二个目的就是说，当然是希望就是说，同学对数位人文这个产生兴趣那在这个产生兴趣的情况之下，你又有一些基本技能那在这两者的结合之下，可以让你怎么样就是说将来如果你有一些想法，那即使你自己没有设计数位工具的能力，可是你可以跟你的资讯系的同学就是说，这个是不是可以做？就是说你们可以怎么样转而变成这个数位人文里面比较积极的这个参与的这个角色。这个是我们这个课程的这个目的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读过我寄给大家的介绍性的文章？就是数位这个工具与文史研究，发表在他妈讲历史学，都没有读啊？不是寄给你了吗？喂，你们东西还不吃，你看这翻转教育就不可能实施的原因就是这样。好，没有关系那这个情况也是我们这个预设里面的，我们要怎么样要渐渐磨合，渐渐磨合。
他为什么不跳到下一页？他当啊，好，对，太好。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安排啊，那第一个啊，当然就是理论上应该跟大家讲啊，什么是数位人文啊。不过啊，这个之前已经啊记得那个文章啊，那个文章事实上现在应该也是挂在ILMS 上面的这个课程资料里面啊，那啊，又不见了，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我的萤幕也不见了，好，看微软。好，那这个free plan 啊，就是我们下个礼拜啊的主要的啊使用的工具之一啊。啊，那第二个软体呢，那就是微软出的啊编辑啊这个网页的程式。那它长的呢是这个样子啊，那这个其实就是要建立起大家啊对于这个标记啊文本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啊。你看到啊，现在在我们的画面上面，上面是怎么样？上面其实是网页的文字的内容，下面呢是我们看到网页长的样子。有没有看到两者之间有怎么样非常大的这个差异？所以这个就是网页其实是一个这个很好玩的这个东西啦。那这个也是我们就是说要有一些初步的理解，有一些初步的理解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那这两个的差异到底是怎么产生的，然后怎么样去可以让上面的东西变成下面的东西，然后下面的东西其实是上面的东西，这样子。就我们对于我们最常接触到的数位文本有一个这个基础的认识不然的话，有时候你在网页上copy 然后再 paste 到另外你的软体的时候，你常常会发现之间的差异，你会觉得很惊讶。那第二个就文本的引与显那这个是我们研究的时候常常使用的也是我们常常研究的时候使用的手段之一。比如说全文检索全文检索的功能是什么其实就是把一大堆资料里面的某些资料怎么样让它凸显出来那使用的就是那个概念其实有很多的这个类似性所以就像或是我们 用 Google 搜寻的时候就知道了，我们往往是怎么样，不是资料太少，而是资料太多，那你怎么样可以利用过滤的方式把你这个目标的这个资料可以凸显出来。那这网页它其实可以常常有很多这样的设置就把你不必要的东西你敲一个键它就怎么样，它就可以隐蔽掉。好，那当然最后呢这个 Google Site 我们比如说我们的课程网页就是在建立在Google Site 上面那这基本上我们就是说这个介绍这个软体的目的是要让大家具体的知道它之间的结构那现在基本上网页的制作程式都已经怎么样，让你不需要关注到那个后面的事情，你可以直接在表面上工作那其实你很容易的就可以做出一个这样的网页。那我当然就是美工技术很差那美工技术很好的时候，他们其实可以利用这个 Google 提供的网络空间然后去进行就是说你们个人网站的设置那这个也就是我说的，这个基本上怎么样，应该是我们现在人不能说必备啦，可是应该可以说是基础的这个技能
就是说你怎么样啊，建造一个啊自己的网站啊。那说到这个呢，就顺便提一下，好，这是我的啊这个 Google 的啊云端硬碟，你们有没有看到这边的容量啊？目前已使用多少？啊，一 T 是多大？啊，一千 G 啊！所以各位同学，如果你们啊到学校的校务资讯系统，你们就可以啊透过学校申请另外一个 Google 账户。这个 Google 账户预设的啊云端硬碟的空间是怎么样？无限大啊！然后透过这个无限大呢，其实可以做很多事。这个现在就是说 Google 微软都是用这个在卖钱，可是 Google 它就是收广告，然后免费提供给大家，在跟微软进行竞争。可以做什么事呢？啊，你就啊学校的账户才可以，你们的个人账户不可以啊。哎，怎么他总不让我连、哦、我看一下啊，就是他可以做一个啊，这个资料的串流啊，做了资料的串流以后呢，你的云端硬碟啊，就好像是啊，你的一个，就好像是你的电脑上的一个资料夹，或就是一个硬碟。操作有一点慢。现在我是连到这个办公室的电脑，也很慢，好，算了。不过你就可以想象，你就有一个无限大的硬碟，怎么样，在你的个人电脑上面，你下的 PDF 就往里面丢，建立起自己的怎么样啊，数位图书馆啊，啊，非常的好用啊。不过如果要使用那个功能，我的朋友跟我讲是说啊，大概你的电脑不能太慢。那你就很方便，你就可以看到啊，你的硬碟里面就多了一个 G 啊 G drive， 然后这 G drive 其实就是你的云端硬碟、啊、所以这个也是啊大家啊可以使用的啊。那基本上啊就是 Google 的套件还有微软的套件都是怎么样，等于是他们利用提供这个整套的套件在定义我们现在作为一个使用电脑的人的必备的、技能、啊、所以学校有买什么？有买那个微软的、那个 Office 365、啊、那同样的这个你在外面买一年订阅会大概几千块吧、啊、你在学校你就可以用终身的，所以刚学校不知道买的就是 它是有一定的数量的、啊、所以你们就进入、校务系统赶快去怎么样登记、你们的微软的 Office 365的这个账号、那你们在校外的话也可以用、所以、这些技能到底包括哪些、那你只要敲、你的 Google 网页的话、那你就可以看到、它基本上、就有很多很多很多，我记得大概、现在它提供的已经六七十种吧，你要会照相，你要会录影，你要会、标示地图、你要会经营网站，你要会经营你的部落格、那基本上就是他就用这个一整套就可以，你要会、做行事历等等等等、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蛮好玩的，也是和我们刚才一直讲的，就是大家为什么要进入研究所，基本上就学习一个方法，可是经过这个方法、你可以做很多你想要做的事情，那到最后你成熟了，你就可以反过头来说，哎，这个方法不好，我怎么在创造我新的方法、然后就可以把你的新的研究的视野、带入学界、增加新的知识领域、好、那我们刚才说的、第三个我们要介绍的、那前面两个是我们下个礼拜就要做的，我们不会讲的太深、不过就是说、大家有一点实作的经验，知道这个大概是怎么一回事、然后、这个 Notepad++ 我们就会花比较多的时间、
它是一个很有名的怎么样文字档的编辑程式，也就是说它是一个纯文字档。那我们在这个课里面就会介绍怎么样怎么样处理这个文字资料处理中文的文字资料的时候有哪些应该注意的事情。那个系上的那个何立行要我在4月13号对外开同样的课，他们五个小时大概收2100，目前是预计收2100，我是很担心的，觉得自己的课可能没有那个价值，不知道会不会怎么样。不过这个课是很重要，就是大家学了这个课以后就可以如果你看现在荧幕的左边的话，这个是一个什么？这个就是一个全文检索。你看，你也可以有自己的全文检索系统，把你收集到的资料，你就把它放在一个资料夹，然后就把这个资料夹引入以后，就变成一个全文检索系统。全文检索系统是我们那时候，当研究生的时候很想要有的东西，自己的全文检索系统，这个非常的酷啊。那现在有这个软体呢，它其实就建置在里面。所以我们大概会介绍一个这个关于处理中文资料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内码的问题，以前比较常常发生，现在比较少可是内码的这个观念我们要有中文的断词问题，因为英文怎么样，字和字之间有什么，词和词之间，字应该是不是准确的，词和词之间有什么有空格所以电脑很容易就辨识，就说他要那个那中文就会有怎么样，有断词的问题那以前很多关于标点符号的笑话就是这个断词问题的一个最好的证明下雨天留客天留我不留下雨天留客天留我不留就意义会转变也就是他断词断在不一样的地方这个意义会转变所以你们不要看用 Google 搜寻用得很快乐，其实对 Google 来讲是一个难题就他怎么样去安排他的相关性就和他的断词非常有关系那再来就中文档案格式的问题那也就是我们要说的，为什么我们一般原则上面来讲就是要使用文字档，相对于什么？相对于 Word 档，Word 档不是文字档那我们在这一堂课会讲为什么是这样子好，那再来 Notepad 加加的功能简介，它里面有很多丰富的功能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全文检索这个就真的是太方便了那还有一些有看得到的看不到的，大家应该常常使用 Word 可是不晓得 Word 里面其实有很多厉害的功能，大概大家很少用。比如说它可以检索格式哪些是粗体字比如说它可以检索怎么样特殊的符号就把文件里面的图档都找出来它有很多很多的。就 Word 其实它功能强大最重要的就是怎么样，就是它可以你可以客制化当你用熟了你可以客制化。那 Notepad 加加它其实也可以配合一些程式的作用，不过那个我们这个课不是我们这个课的重点然后再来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处理资料，就牵涉到下面一个就正则表达式它有很多的译名英文叫 Regular Expression， 简单来讲你比如说你有一个文件，你怎么样一次把里面的电话号码都找出来，或你怎么样一次把里面的 email address 都找出来，或你怎么样把你的资料里面的叠字词关关紧紧张张这个遥遥远远就是叠字词一次性的都找出来这个你就想这些数学家人类的那个真的很厉害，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要找的东西，我们是用怎么样？用一个 pattern， 用一个模式来定义，而不是去对比它的具体的内容。啊，具体的内容就是说，你找关关啊，它不会跑出圆圆。啊，可是我们现在是把这些啊有相同性质的东西，或是相同格式的东西，我们给它一个类名，就是牵涉到分类。这个类名就叫叠字词。先随便一下，啊，叠字词不要打了，啊，就叠字词，啊，就两个字是一样的所构成的一个词，那这是可以找的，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就很厉害了，啊，很厉害就是说，比如说，哎，啊，你从中研院啊剪贴资料，剪贴十页以后你怎么整理，啊，那你就看到这些页面它怎么样，有什么样共同的格式，它如果有共同的格式，你就可以用啊正则表示式去把它取代掉。把怎么样两个空行都变成一个空行之类的，就是说你现在要检索和处理的啊，那就是用一个这个模式格式化，用它的 patterns 啊，用它的样式啊来进行，啊，那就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事，啊，所以这个正则表示是啊是我们在整理资料的时候啊常常会用到的，所以就有很多有趣的东西，啊，因为它可以找怎么样模式，它不只可以找模式，它还可以找什么，找火定的，所以这个就很厉害了，比如说王安石，啊，那我们就叫他找安石，可是前面不要王，啊，他就会把你的文件里面的安石都找出来，可是不会是王安石，啊，就它可以有这样的功能，所以这个，啊，非常好玩。那我是觉得就是说这个就我常讲的，这个可能是其他的学科里面的怎么样基本知识、基本技能。哎，那其实我们学的这些东西，我们怎么样？哎，也就了解啊很多学科的这个基本知识、基本技能。那作为中文系的，将来如果我们毕业以后，啊，就是不是在学术里面，那我们有了这些技能以后，可以和怎么样比较容易的和其他领域来加以沟通。那你就知道。啊，这个啊，其实也是，就很有用的，啊。比如说美国政府啊 ，CIA 啊，他们怎么样侦测恐怖分子的 email 啊？到底那些 email 有什么共同的特征？啊，那常常就是会用这种模式的定义，啊，去检证，啊，这个每个 email。好，啊，所以。就是有了正则表示式，我们就可以找，啊，找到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用正则表示式的取代法，把它取代成，啊，我们想要的样子，啊，那资料能够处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很多其他的应用，啊，进行统计啊，啊，这个复制图表啊，啊，那这个进行统计啊，复制图表，因为我们这个课不会写程式，啊，所以我们大概就用 Excel 来进行Excel 的既有的功能就可以做，有没有想过怎么样统计制品啊？有没有你在你们的以前的经验里面，你们有没有想过做这件事？没有，我也没有。后来发现，哎，统计制品这么容易，而且会有很多的东西，好玩的东西啦，好玩的东西，比如说，哎，《论语》的字。大概比孟子里面的字，啊，少500个，就字的种类啦，不是总数，是种类，就是《论语》里面大概用了，啊，1300多个字吧，孟子里面用了1800多个字，欸，孟子都500个字哦，可是如果你去字做那个字的比对的话，你会发现什么，欸，《论语》里面很多字孟子都没有，孟子里面没有，这就更绝了。理论上我们会好奇说，哎，孟子已经多出500多个字，然后《论语》里面的字应该大部分的包含差，啊，然后如果你再去看说到底是哪些字没有的话，这些字大部分都出现在乡党篇，就描述孔子生活的，还有和礼相关的，所以从某个角度来讲，你就说，哎，孟子看到了，孟子感受到了社会世界和孔子可能不一样。很快的就给你
你大概一分钟里面就可以做这件事，然后做完以后你就马上，哎，你当然是胡思乱想啊，就是说并不是事实就这样，可是你至少说，哎，这里面有一个问题啊，怎么会这样？去研究一下，很快的就可以找到一个其实还不错的学期报告的研究题目，所以很快，很难想象。以前的学者想不想做？以前的学者其实是想做，如果你去看十三经注疏，十三经注疏有没有可能有？你翻到每一卷的最后面一页，或是每一片的最后一页，它其实会写字数，这个总共多少字，总共多少字。比如《诗经》里面就有说，哎，这个这一篇分成几章，每一章 几句、最后面还有会说，哎，这个《国风》里面总共有几章，有几句，就是这个数字的、概念，其实以前的学者当然也有，可是他们没有工具可以做，他们做的时候都是用算的，那用算的就牵涉到那个宋代的陈明道、陈浩说过的，就是他怎么样？数他官衙里面的，就是他的官舍里面的柱子，然后每次数每次都不一样，柱子明明没有改变，但每次数颜色都不一样，就会牵涉到、这个问题、这个当然也是数位人文的长处啦、因为我们只要资料不变，每次统计的结果一定都是一样的。那我们如果原始资料错了，我们就来改正原始资料，改正原始资料以后，每个人都可以用，所以就可以累积。对，是数位人文很重要的精神。再下来我们要介绍这个非常厉害的、中国哲学电子书计划网站上面的工具、那这些工具其实和 Notepad 加加有点重复，可是 Notepad 加加的好处是说让大家从怎么样砌砖块开始、就了解它的原始结构、那这个 CTEX那个中国哲学书电就已经把工具做好了，你甚至不必下载文本，你可以直接利用它网站上的文本就进行分析。比如说你要知道、这个宋史记事本末、就是、宋代人民出现的每一章的频率到底是怎样，一下子就可以做好、都画出、这样的图、所以你可以看这个、这个是我们说的这个社会网络关系图、那社会网络关系图就显示出它的、亲和性、就是两个点、它如果关系越密切的话，它中间的联系就会越强，然后它的位置会越近、例如我们的文学科的、我们可以来研究一下，比如说《论语》里面的概念，他的这个《论语》里面所展现的德性啊，智、仁、勇啊、美啊等等这些抽象概念，他们彼此的亲和性是什么、如果你要做一个这样的题目、那你就定义就是说、如果这两个概念在同一段里面出现，我们就说这两个有一个关系、关系一、那如果你这样定义的话，你很快的就可以画出怎么样、论语》里面这些重要的抽象概念彼此之间的亲疏远近的关系。那你当然就是说学会了以后你就可以、孟子也做一个，然后就比较两个的网络图的关系结构、所以你们就一比，那时候我坐轮椅一比，觉得最兴奋的是什么？最兴奋的就是、劳师光胡说八道，什么轮椅里面这个什么以义设理，以人设义，或是设理归义，设义归人，就仁义礼、就是如果你用资料去跑的话，就是完全不是那样。就在《论语》里面，仁义的关系是怎么样，非常疏远的。到了孟子以后呢，把仁义常常放在一起谈、这样就可以看出怎么样、思想、演变、的一个情况。很快的，从资料就可以证明。如果你要还是要坚持劳师光的说法，当然 OK 啊。可是你就是要怎么样？要克服这些资料的现象。比如资料的证据是 A， 那你要把它说成 B， 那你怎么样把 A 可以诠释成 B 啊？这个当然在我们学术训练里面也是可以的啊。可是至少就资料的第一眼的呈现来讲啊，劳师光先生的判断啊，应该是要
过多考量的。所以这个当然就是用这个工具，我们就可以检验怎么样现有的学术的这个结论，现有学界的知识是不是正确的。这个右上这个图就是利用来检验，利用文具来检验这个文本和文本之间的相似度，所以这个蛮好玩的。那数学家做的东西，这个网站其实是只有一个人建起来的，大部分是由这个人建起来的。这个人现在在哈佛大学当博士后。抱歉，我把它关掉一下。那这个呢，就相似度，所以你可以很容易的比较两个文本的异同度，这个也蛮好玩的。比如说我们常常问的问题，《红楼梦》前80位的作者和后40位的作者到底是不是同一个？可以用这个方式很快的就跑出来。那当然，如果你单纯的跑，会有很多的陷阱所以我们就是这个课的目的。之一也是就是说，这个数位工具很好用啊，可是用了以后又怎么样？这个就是我们就在课的重点，就是你上了这个课以后，你要别人也是我们之前说的会用键盘、会用滑鼠啊，可是用了以后又怎么样啊？那我们上了这个课，希望让大家知道用了以后会怎么样啊？比如它其实工具虽然好用，可是工具跑出来的结果有时候会有很多的陷阱就是它告诉我们的。和他表面上告诉我们的所隐藏的可能一样多那这时候我们怎么样可以知道工具跑出来的意涵等等，那这个就可以去就经由我们的课，大家实作在实际的操作里面去增强自己这一方面的能力。好，那下面这个就是简单的就频率的统计图那个很快，它这上面的例子是只有一个文本。那我们也是同时可以丢《论语》、丢《孟子》，然后你就可以比较在同一个概念之下，哪一些有比较大的差异，哪一些有比较相近的关系。当然也可以一次丢怎么样，把陷阱柱子都丢进去那它当然就更复杂。那这个课这个学校应该4月以后就会订阅。那订阅的这个网站呢？我们就可以直接用它这个网站上的文本进行分析甚至不必下载。那如果大家要下载的话就可以怎么样整本下载就不用一个网页一个网页自己慢慢拉好那这个就是它的工具的这个平台啦那这个当然我们到时候就会跟大家介绍那我们怎么样可以把自己的文本跟他网站里面已经有了文本，因为可以综合起来分析那个非常有用那《宋史》记事本末里面的人名同样的我们怎么样知道他的方法可以一次的把它找出来找出来以后呢就可以做统计因为《宋史》记事本末怎么样它基本上每一卷是依照时间顺序排列的所以你看又有一个时间轴那我们这个重点就是什么重点我们就可以说在宋史记事本末里面谁是最有影响力的虽然这个有一点蠢就是我们只是用这个频率来判断这个影响力可是至少它是一个资料上的判断如果你连这个资料上的判断我们就常常说了我们的研究里面有一些黑洞比如说影响力很难证明重要性很难证明那你怎么样可以就透过材料上面来证明呢这个一下子虽然它不是充分的证明可是它至少是一个具体的东西我们说在宋代里面某一个方面这个人很重要比如说在哈佛大学 Peter Bohr 他们就用王德义先生的宋人传记资料索引然后里面就跑里面的人名那因为跑里面的人名就可以看到他相互的关系
他介绍 A 的时候，他可能会提到说 A 是 B 的学生，所以就代表 A 和 B 有一个关系。里面的人名跑出来最多的是谁？猜猜看，宋史啊，你们念不做宋代，就朱熹。所以朱子仁因为学生很多嘛，所以他学生的后来的传记资料，大概都会提到他。所以就说这个至少是一个，我们说，从资料上面啊比较说，至少他我们就知道他频率的顺序大概是这样，一个影响力的表征啊，是不是唯一的表征那是另外一回事，可是至少我们可以说，从啊《宋史记事本末》所提到的人名的次数来讲的话，这个人很重要。那这个时候，这个就是他的操作的界面。那里面也有正则表示是，那当然有一些酷炫的东西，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啊，这个视觉化啊，那视觉化就是数位人文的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它可以让我们用不同的角度或是具体的方式来观察我们资料的特征啊，比如说我们刚刚说的社会关系网络图，比如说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持平的分析的状况啊，或是这个脸书之前也有的叫文字云啊，你可以把你的在脸书上 po 文变成一个文字云啊，那频率越高的字体就越大之类的。好，那这个课改成研究所的课的时候啊，这个课表上唯一改变的一个部分啊，就是我把原来要介绍 Google Earth， 就是用简单的Google Earth 在那个Google 地球上面绘制地图的这个部分改成怎么样啊？中国历代人物传记资料库。那因为这个就研究的角度来讲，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资料库啊，尤其是如果我们要做这个中国古代研究的话，那当然就比较那个的是，应该更精确来讲，如果你要做的研究是从唐代到清初的时候啊，因为它资料里面的资料大部分都是集中在这一个区段。那如果你不做中国古典研究呢，那我们这个还有一个目的是说，让大家熟悉资料库作为一个工具啊，那它对我们研究上面的帮助。那资料库其实是什么？其实是各位每天日常生活啊，常常背资料库的一个东西的。当你用脸书的时候，脸书就开始在记载，就是说你做了什么事，你有什么关键词，你最近可能要买机票，或者你最近可能要买电脑。所以，脸书了解的你比你了解自己怎么样还要多啊。简单来讲，那 Google 当然也在做同样的事啊。问题是，你们就想想看，这个东西怎么样？要快到某一个程度，它才有用啊。不然你已经买了电脑了，它还是一直在跟你推电脑广告。这个对他们的商业设计来讲，当然就是一个差啊。所以，那怎么样让那个资料够快呢？就利用资料库的管理方式来达成这个目的。好，这是 CBDB 单机版的界面啊，它也有线上版，可是线上版的功能怎么样？比单机版落后很多啊。这个因为线上版是台湾做的啊，这个单机版是哈佛那边做的啊。那原始的资料都先进入到单机版，再转化成线上版，所以常常有一些落差啊。那台湾这边当然又常常受到经费的影响，所以不晓得现在更新的状况是怎么样哈。那这个呢是它的预设功能啊，预设功能也就是说它的基本功能啊。那我们上基本功能的这个礼拜应该会对外开放啊。然后大家有了这个资料库的概念，就知道资料库最厉害的一点就是怎么样？可以进行资料串联，那进行资料串联以后呢，它就
原来的资料就可以以不同的形式展现出来。那在这个中国地带人物传记资料库呢，还有很多怎么样这个地名的 XY 就是有地名的经纬度，所以有地名的经纬度以后呢，就很容易的怎么样和各式各样的地图的软体结合，那就可以呈现出我们图上看到的这个样子。那我们第一个礼拜做介绍性的说明和示范，大概会有一些简单的操作的时间，那接下来两个礼拜我们就熟悉，让大家怎么样可以画出这个中国地图和社会关系网络图。那这个就我们讲的，如果你把现在 CPDB 里面有的资料输进去的话，一下子就看到怎么样南宋早期的学术中心是怎么样，朱熹，政治中心呢是秦桧，就从我们看得到的资料就他们书经应该说资料库里面的资料比较精确。那现在各位看到的这个是这个是南宋的士人他们彼此有书信往来的情况所以里面应该朱熹是大宗吧，朱熹的书信因为留存的比较多，留存将近怎么样2500封那其他的，那另外这个曾经是我研究的主题，只是我也有一些研究的成果可是都没有发表，就是说如果你们去比较的话，就看到这个理学家喜欢用书信作为一个传播他们理念的一个工具，相对于其他的群体要非常的明显。这个朱熹啊、陆九渊啊、张氏啊他们书信卷数的比例在他们文集里面高于其他的人，而且是很明显的这个可以做各式各样的研究了比如说做怎么样李祖谦也是宋代有名的这个家族那时代为官那他们家族怎么样从北宋迁移到南宋这个以前的人想不想做，想啊，光整理资料就整理到死那现在利用这样的资料库的资料它可以结合起来做一个大致的观察看和他们有关系的人怎么样，有这个社会关系网络图，如果你以十年为单位画一张就可以看出这个变化的趋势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希望大家第一个可以利用它的输出资料那画一张地图那这地图是有研究上的意涵比如说你可以比较在朱熹考上进士的那一年的南宋进士的分布和整个南宋进士的分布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到底朱熹那一年考上进士的时候是一个特例呢，还是也有相对的代表性，有类似这样的有了这些工具以后我们就可以想出很多这样类似的然后还有社会网络分析图台湾社会网络分析的始祖就是在政治大学，然后他就研究什么呢，他就去研究竹科，比如说台积电和台达电他们内部的结构是不是一样他们这个就是说研究产花的 pattern 是不是一样然后就可以观察到很多很有趣的这个现象那曾经有社会学家也利用这个来研究怎么样研究这个意大利这个那些大家族彼此之间的关系，这个现在已经是历史学里面原来是社会学发展出来的一个领域可是现在历史学其实常常运用就是这个社会网络分析再回到这个图看一下好了你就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怎么样，有中心，最大的中心，然后呢有次中心，然后有边缘那这个就是社会网络
基本上它就显现出一个网络图，就会显现出一个网络的结构啊。那这个心理学家、社会学家当然也常用这个，在怎么样侦测什么样的在什么样位置上的小孩比较容易被霸凌。所以这个又我觉得数位人文另外一个好处的，就是说不是说好处，应该是说它的强项，就是真的是让我们啊人文学科的领域啊，那可以跟啊其他啊就比较，就是人文学科简单来讲和社会学科没有什么不一样，只是社会学科研究的是比较 modern， 我们研究的是比较古老。可是学过数位人文以后，你就可以看到他们中间啊其实就共同的啊领域啊其实是蛮多的啊，那也可以增进我们跟其他学科彼此之间的互相理解。好，那再来呢，我们会请那个台大啊邱和佳老师啊来帮我们介绍啊的库博中文语料分析工具。那这是他和他的团队啊所开发的一个软体啊，那这个软体和我们之前的啊就教过的啊会有一些重叠和类似啊，不过啊这个软体的强项呢，就它会自动断词啊，它的程式里面就啊有涵盖了啊中央研究院啊所开发出来的断词系统啊，所以如果你是研究现代的啊，你就有福了。因为它这个现代的断词已经做得蛮精准的，大概95%以上，可是文言文啊还不行啊。那文言文因为它没有那么大的驱力利益上的引诱啊，让这些资讯学者愿意去啊从事断词的这个研究啊，不然的话就中文断词来讲的话啊，它每年都会有一个国际的比赛，好像是在史丹佛还是哪里。就是，那你就知道这些资讯学者和我们很不一样，他们争的都是怎么样，0.02的增加准确度啊，用什么样的方法？我们大概说，哎，大概好吧，90%以上大概就可以接受啊。那这个软体因为它是在台湾开发的，它有中文界面啊。我去年上的时候，同学都比较能够接受。我就我介绍了两个类似的软体，另外一个是英文界面。这个是中文界面，而同学当然大部分都使用这个中文界面啊。那它还有一些自定功能啊，那这些自定功能啊就比较类似啊，比如说你给它一个人名的名单啊，那它就可以把这个名单上面的人名都怎么样统计出来啊，那可以有同类词的词典啊，同类词的词典，啊，比如说你有一个文件啊，那这个文件有的地方用中华民国，或是有很多文件啊，这个其实也是可以做很多文件一起统计的啊。那你的文件里面啊，你就可以把中华民国和台湾怎么样归为同一类啊，那他就会去统计啊，这个中华民国和台湾啊合起来是多少，中华民国是多少，台湾是多少啊？台湾里面你可能还有。对，简体字的台湾、繁体字的台湾，诸如此类啊，那就是说它还可以利用这个分类词，把你认为相关的东西啊，就统计起来。这功能其实非常强大。这功能非常强大，比如说啊，他们社会学家做啊那个田野调查的时候啊，比如说他们到某个地方去，然后他其实要找的就有点像我们刚刚说的，用怎么样，用 regular expression。可是这个又不一样啊，比如说他去做渔村访谈的时候，他其实是希望怎么样，把各式各样的鱼找出来。那你怎么样找各式各样的鱼呢？这个因为 regular expression 是怎么样，是模式比对，所以他也没有办法说啊，你打一个鱼，他就可以把所有的鱼啊找出来。那怎么进行呢？就他后面要有一个，先有一个分类词典。那有了这个分类词典以后，你就可以说打一个鱼啊，它就会把鱼所有和鱼相关的字都打出来。那这个就类似于这个同类词词典的功能。好，再来一个啊，是对照文本比较。那这个也对我们人文学科来讲也蛮有用的。啊，先把论语丢进去啊，
轮椅丢进去以后呢，把孟子设为对照文本，然后就请这个系统跟我们讲，两个文本里面差异最大的是哪些字，那类似性最高的是哪些字，一下子怎么样就跑出来了。我们当然会有这个概念，可是我们这个概念要怎么样证实其实是很难的，可是透过这个软体我们一下子 就可以把一些我们的注意力集中在某些焦点上面。A 诗人和 B 诗人的用字用词习惯有什么不一样，啪一下子就跑出来，所以这个很厉害。所以你就想想看，以前很多的命题啊，就用就我们刚才讲的你用数位工具跑出来的结果要怎么样诠释是怎么另外一回事，那后面是怎么样大学问。可是你要跑出那个结果一两分钟里面就可以做了，所以我们就可以乱七八糟的尝试那这样也刺激怎么样我们的问题意识那有丰富的问题意识才会有怎么样这个好比较容易产生好的这个研究的作品太累了，休息一下吧，先休息到下一节课上课。然后我们下一节课的重点就是希望听听各位，你们大概已经听过这些这个工具的简介以后那想要怎么样利用这些工具，然后要应用到什么样实际的文本那如果你有想法，就希望你跟我们分享；如果你还没有想法，没有关系，慢慢的，好吧，你休息一下。好，我们这个学期最后面这个两个礼拜的课是很重要的概念，尤其对人文学科来讲可是就是因为门槛，就是要运用的门槛会比较高所以我们是希望大家有这个概念，可是不一定要这个学会我去做这个就是我们这学期安排的课程的标记语言的第二个部分那我们前面这个讲过就是资料库那资料库之前我们有讲网页那网页基本上本身就是一个标记语言可是刚才我们已经看到那个网页的那个部分它其实主要是怎么样用来显示的就是说它的很多标记的符号是用来控制就是说网页的哪一部分要怎么样显示那我们这个单元的标记语言就一般所说的 XML ML 就是Markup Language 就是标记语言所以网页的是什么 HTML 就是 Hypertext 超文本标记语言因为它里面有很多超链接那我们第二个部分要学的标记语言呢它这个其实怎么样就比较适合我们人文学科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人文学者把原来的文本变成一个资料库这电脑其实很笨当你的这个数位文本里面有注屏次它没有办法知道注屏次是一个人名那怎么办呢你就跟电脑说注屏次是一个人那只要你跟电脑说一次以后电脑就以后遇到注屏次它就会说注屏次是一个人就它后面的原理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就可以把很多我们的原始文本放在怎么样放在这些标记里面我看我有没有没有那这个标记语言同样的我们下面它有另外一个显示模式那在另外一个显示模式的时候它就像我们看到网页一样这些标记都会不见只剩下原来的文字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人文学者常常利用的方法这一套标记语言的标准在国外已经发展了30年
所以它几乎开始个人电脑开始流行的时候，现在已经是第五版，那它就是一个标准。那有了这个标准以后几乎所有的这个人文学科的文本他们都可以用这套语言来描述，那这个非常有用，这个非常有用，因为在国外它已经，因为它是一个很长久的标准，所以基本上博物馆都是用这个来进行比如说英国牛津大学有一个这个有名的研究计划这个有名的研究计划就是写《科学怪人》的那个女作家的爸爸留下了一大堆的日记那些日记你怎么样把它变成就数位资料，然后可以进行研究呢那他们就是用这个 PDI 去进行描述日记第一本它的封面是怎样，封面上有哪些字，有哪些符号，有哪些图那这些你们可以想象到的，它几乎都有办法用这个标记来表示出来那我们这个课当然不会走到那个方向那么复杂可是就让大家可以知道这些简单的东西那就像我们前面一直在重复的例子比如说宋史记事本末如果我们把里面的人名都标注起来下一次你就不用检索了你就可以直接就叫他分析这些人名的标记到底有哪些特征，某个人名常常会跟哪些地名出现，或是某个人名常常会跟哪些官名常常一起出现等等等等就可以利用那些标注本身来做怎么样很多的研究和分析可是当你要利用标记的时候你就必须要自己写一些程式简单的程式才能够进行统计不过因为这个和人文学者很有关系所以即使不要求大家就是说能够应用可是就说希望大家能够理解那这个就这个标记来讲它其实是很重要的因为它是人文学科可以累积它的研究成果像我现在在进行的一个计划就是怎么样儒家经典著书的研究那基本上就是帮助其他的子计划要把这些经著书的文本这个标记起来那标记起来以后就有很多运用的方式然后后来的人也可以应用这些标记可以做其他的研究所以这个大概就我们的安排那在这个课堂上我们虽然不要求大家充分的搞懂这个东西不过应该还是会安排一些实作的作业那大家就知道怎么样标记文本的时候有多痛苦虽然它很有用因为人工标记那其实是非常的痛苦可是标记起来以后的文本怎么样就非常的有用大概是这样子所以你要把莎士比亚的剧本都标注起来以后你就可以做各式各样的分析有讲到 love 这个字的是男性的角色比较多还是女性的角色比较多还是和性别没有关系等等等等就类似就可以提出各式各样的问题那最后一个礼拜呢是配合这个标记文本那就是这个是我的在莱顿的同学他其实做了一个线上标记半自动的标记的平台因为自动标记实在太痛苦又很缓慢那他就想这个也是我们说为什么把资料变成资料库以后会这么有用因为你把资料变成资料库以后就可以怎么样进行资料的串联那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文本就是可以看到这是宋史记事本末关于王安石变法的那一章那你只要把这个文本贴上去然后就按几个选项按了这几个选项以后他就会把这个文本里面的日期人名官名地名都标记起来那你就可以利用这些标记做不一样的分析那这个当然也是一方面也是让大家看一下
就数位平台工具啊，长得什么样子，和那个前面的 C-Text， 那当然是一个，也是一个平台啊。那所以一个平台就它就会结合很多不同的数位工具在一起啊。所以啊，这个 Marcus 也是一个阅读平台啊。阅读平台就是说，如果你对这个词不了解的话，你就把它反白，反白以后呢，你就按它检索，它就连接到怎么样汉语啊。所以在同一个画面里面呢，那可以当这个字词典使用。看着这个字词典使用，或者说你要再回去修改你的标记，那你可以手动的再修改你的标记。这个你们在用 Google 啊，如果你们用 Chrome 的话，应该也发现了。现在你要查什么字，你就把它反白按右键，它就会跑出那个翻译。你再按翻译，它就会跟你说这个词啊。如果是日文的话，你要翻译成中文是什么意思？英文的话，翻译中文是什么意思？英文要换译成日文的话，其实也可以，如果你有事先设定的话。所以这个现在就种种非常方便的这个东西啊。好，那再举一个这个标记的这个功能吧啊，就用这个平台可以做的啊。比如说你研究《本草纲目》啊，那你观察它的格式，前面常常是药名，后面呢常常是病名，或是前面是病名，后面是药名。那如果你有一张这个病名或药名的这个单子，你马上可以分析说，什么病，它用哪些药，那这些药彼此有什么关联？然后你可以根据这个用药的关联性，把这个病分自动分类。所以这个非常的厉害。就是说，如果我们知道这个方法以后，那其实有很多各式各样的东西就是可以做。好，这个应该是我们这学期要介绍的这个数位工具或者说我们说一些数位人文进行研究的方法的一些概念那这个就它，我们到时候就会看到它很多的工具那个词夹子就是找利用形式去把里面找出来其实它后面应用的原理就是正则表示式的。什么叫利用已有的东西把没有的东西找出来比如说《红楼梦》里面我们有贾宝玉，我们有薛宝钗，我们有林黛玉，我们就先给系统魏晋这三个人名。魏晋这三个人名以后，我们就说，再帮我们找出更多的人名，他就自动去找。那我们就从他自动找的结果再挑说，哪些是正确，哪些是不正确，然后他再叫他去找，然后就这样子递回的他就可以帮我们找出一个文本里面大部分的我们要找的那个人名。那他利用的方式就比如说我明天要去高雄，那你就看到我明天要去高雄那他可以取代第一部分就是说住平次明天要去高雄住平次明天要去台中，住平次明天要去台北，所以你就可以发现其实它出现的位置语法的结构是很类似的所以它就会说去后面的那个东西就把它当作地名那利用这个原理就可以找出这个相同的地方。那这个在上完这些课以后呢这些对你们来讲都是怎么样 piece of cake， 就是很简单的，就你们就都会有能力可以去进行。好，那上面就是我们这学期要做的事的这个简介那接下来我们先把下次课程先讲一下好下次课程第一件事请准备一个 USB 那因为你们在这个教室不管做什么等你们出去以后再回来下个礼拜再开机那个资料都不会在电脑里面 OK 所以如果你们有云端的话你们就知道了你们当然可以开云端随时把资料存到你们的云端不过自己准备一个 USB 另外一个方式就准备一个 USB 那如果需要我们帮你准备的话就请跟我讲一下反正你们就用一用然后期末的时候还给我好，第二个就是下载了异形那
回去以后啊，会开放分享，就直接让你们分享我云端硬碟的课程资料夹。这个资料夹里面会有今天的投影片，啊，每一样工具下面就会有一个超连结，那这个超连结就连接到啊这个和这个工具啊相关的网页啊，那在这个网页上啊你们就可以啊下载啊这些工具啊，那下载 Free Plan 以后啊，你们安装好以后，它就会跑出这个，也就是它的说明是英文的，不过它的界面啊是中文的。大家就虽然你点选的时候安装的时候点选的时候它不会啊让你安装没有中文的这个选项，可是它自动会判断系统，判断以后它就把界面啊就改成是啊这个中文的，我看一下中文的界面里面看一下它的设定啊，你们就到个人化设定，个人化设定有快速键设定啊，所以你就看这些快速键设定大概就可以知道它的功能啊，不然的话啊你们反正就啊我们说学软体就这样啊，这个就到啊这个功能键啊这个功能吧啊功能表上面啊，那自己去按一下一些基本功能玩一玩，反正基本功能就是增加啊、移动啊等等等等。那我们看看你能不能玩出什么心得啊？下个礼拜来跟我们一起分享啊。啊，然后啊，试着啊利用这个 Free Plan 的功能啊。好吧，我们还是设一个线上群组。所以大家如果操作遇到问题的话，可以随时在那个群组提出来啊，那我们啊可以来解决啊。然后啊，就实际上啊，利用这 free plan 啊来整理一篇论文或是原始文献啊，那这个就是说啊，利用这个工具把很多文本的潜在的结构把它怎么样明显化啊，那就做一个小练习。那第二个。就是从网络上啊，就是说下载到你的 USB 或你的云端硬碟啊，网络上下载五页你想要进一步处理的网页啊，进一步处理的网页就是说，比如说，哎，我去中央研究院用汉籍资料库找到我的资料，我就把它从网络上 copy 下来，可是还有很多杂讯，就是我不需要的东西啊，那你就那个，反正你就下载啊，下载以后呢？啊，就在你的自己的电脑上面去观察一下这些网页，到底这些网页你直接敲两下的话，打开它是在什么程式打开的啊？那打开以后你看到的东西和你原来下载的时候看到的东西一样不一样？反正就各式各样的观察啊。那这些观察我们常常说观察无大小，当你要写学位论文的时候才有大小，慢慢从。啊，小观察小问题累积成大观察大问题。好啊，最后一件事很重要，就我们刚才说的啊，请确认你们的 email 和我在校务资讯系统看到的 email 是一样的，啊，这样我们要设群组的时候啊，不要像上礼拜的江上尉，老师我发现我的 email 不一样，啊，所以他都没有做功课，那就是他的最好的理由。所以要确认啊，就是说你们在啊回去就在校务系统上面确认自己的 email，啊，有问题的话就赶快私讯给我，啊，不然的话我们大概就以这个 email 作为怎么样和各位联系之间的一个基准，啊，好，关于下个礼拜啊来上课之前要做的事有没有什么问题啊？是美仪。是，文本差，因为我们下个礼拜的一个主题就是要看那一个啊网页的程式，所以就是我们从那个网页下载以后，我们再在那个程式打开以后，然后我们来做一些观察，帮助我们对网页，因为我们下个礼拜的
标的是要了解网页是怎么一回事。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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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们知道怎么储存网页吗？来，示范一下好了。这个最简单的就是啊，就是 Chrome 和那个和 Firefox。啊，如果 IE 的话，它储存的方式比较麻烦。啊，如果在 Chrome 还是 Firefox 的话，啊，它储存的方式其实就怎么样，像 Word 一样，就已经标准化了。你按 Ctrl S， 啊，它就是 Save， 啊 ，Save 的话，你看，你就可以储存，啊 ，OK， 啊，你就把这些东西都储存到一个资料夹，特定的，你的 USB 的一个特定的资料夹，存起来以后，就试着去观察它，啊，试着把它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OK， 每一张 OK 吗？好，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目的。你说，哎，网页看到是这样，啊，把它存起来以后，到底打开，我们会看到什么东西？啊，好，还有没有问题？是，对哦。可以啊。可以啊，只是要确认一下有没有插座。哎，这个当然是就是最好的，就是说，哎，等于是你们在课堂上的操作就跟着你们跑啊。那我们要选择电脑教室，是因为有一个统一的基准，啊，就是说，因为安装的软体都就被确认过了啊。你的如果是使用个人电脑的话，你就要课前自己把那个软体安装好。好，还有没有问题？是。这台电脑我们下次来还要先帮他装 Figma 吗？他已经有了，就是我们课程要用的软体已经装了。可是，像其他的资料，你下次来就会不见啊。那像我们的 TI 要用的这个软体，啊，这个软体，其实很值得买，它也是，我有 Notepad 加加也不用买啊，就是它就专门处理 XML。教育版的话大概是$1,100吧。那我们这个课当然不买啊，不买的话，我们因为它有效期限，就你可以临时注册账户用一个月，所以我们就到我们要上这个单元的时候之前，啊，大概前个礼拜前个礼拜的做。好，那这个单元啊是会由那个华谷山那个洪振洲老师来帮我们上。那华谷山的，啊，就是他们的那个，啊，这个啊，电子中华电子火点，啊，非常有名，叫 C 什么？怎么一下子忘记了？反正就是他们把所有的大藏经啊，汉文的大藏经都输成电子文本，啊，现在已经是全世界提供给全世界的这个佛教研究者在使用。嗯，啊。啊 ，C beta 吗？对 ，C B E D A。哦 ，C B E D A。T A。T A 好 ，C beta。beta 听起来怪怪，我刚才就想到这样。那它后面的那个标记结构其实就是用 T I。那你们想想看，他们做这件事情做多久？做超过10年。啊，所以这个在资讯学界。资讯，不止10年，就洪振洲老师做10年了，他们那个计划之前就开始，就你怎么样维持你资料的一致性，啊，这个在他们资讯业界其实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啊，可是因为 CBeta 他一直有 TI 一直有那个学术群体在维持，所以他很轻易的就维持他的一致性，啊，好，没有问题的话。啊，现在就请大家来自我介绍，然后想象一下啊，就是你在课堂上啊，你可能会希望就是说来利用这些数位工具啊，然后来处理什么样的文本，那处理这些文本是为了什么样的目的？那如果你现在有想法，就请你跟我们分享。你还没有想法也没关系，回去想一想，好之后啊，有机会再跟我们分享，好吧？好，我们现在从博士班。开始，长幼有序，能成。我是
岁讲的。不要谦虚啦，你就开始吧。你说对这个数位工具，然后就先自我介绍，然后就说介绍，就说哎，你如果基于今天的介绍，你会比较想要把这些数位工具应用到什么样的文本，达成什么样的目的 ？OK， 这样可以吗？嗯，好。好，我现在是博士，我是教主任。刚刚听老师的介绍，我对我自己来说，主要是人物之间的关系吧，因为我是做民国的研究，那时候报刊其实非常多，然后人物的关系其实非常复杂。那只是最需要克服的可能就是资料库的建立，因为目前并没有就是全文可以像DDP 一样，就是民国报刊其实还没有做这种东西的建立。那另外就是还有一部分是，比如说像抗战时期的一些比较民族性的那种语言，比如说国民党跟共产党他们操控他们的语言，但是他实际上他们想要导向的某些结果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在阅读的时候，会感觉到其实他们操控的话语是非常接近的，所以也是需要，比如说类似像段子，某一个词的前后他们出现了什么东西，会在帮助我们在做这部分里面就会有可以区分它到底哪里有什么细微不一样。我大概想到的就是。好，谢谢。有没有人要问能成问题的？研究所课应该是这个样子啊，所以我才可以不用那么累。在旁边啊，能成啊，你有参考过那个政治大学的那个郑文辉老师他们团队所做的那个关键词分析吗？哇，还因为那个好像叫过去那个。哦，不是那个你使用的，他们我是说他们的论文。他们，我有看过一些，但是那个郑文辉老师。他们有一个团队，这个团队用金冠涛老师和他太太夫人所他们的团队建立了一套清末民初的思想史的资料大概从1840年到1940年，就100年内，那就可以做怎么样很多有趣的问题，比如说主义，三民主义的主义。在这100年出现的频率是什么样？在哪里达到高峰？高峰有几个高峰？等等。这刚开始就他们这个就标准的怎么样？关键词研究。那你就可以想象看如果你有一个关键词研究，你再有一个年表那你可以把它重叠在一起所以很快就可以看到就关键词的高峰和怎么样和那100年里面的史事。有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这个关系？好，这个就是数位人物的一个东西。你有 A 以后，你就可以把 A 怎么样重叠起来就变成更复杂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把人成 copy 起来你看，我们可以把人成再贴在人成后面这就形式图。这什么意思呢？这郑文辉老师他们有这样的关键词研究以后，他们就研究了1-2年以后，你就知道这个模式就非常的单调他们就开始想怎么样？那我如果同时研究两个关键词呢，那我可不可以研究一群关键字所以他们就又发展出来就关键词丛的研究那就看主义这个关系和那时候几个流行的重要的概念，国家。民族政治民主还有民主等等这些关键词的彼此的关系是什么有没有亲和性等等就从单调的关键词个别的关键词研究变成怎么样关键词丛的研究这个就是说从简单就可以到复杂很有意思能成你知道复旦大学应该是复旦大学嘛还是华东师范大学那个陈静
啊，他们就做报刊研究，啊，就做类似，就范围是和你非常类似的。然后他们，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啊数位人文计划啊，他们现在哎应该是华东师范刚成立，你就找陈静，陈就是耳东，陈静就是安静的静啊。不过他们报刊很有趣，他们是研究报刊广告啊，所以就是那时候的报刊的广告上面。啊，那广告你要怎么样分析，让它变得可以全民检索？那你看，就是有这个发想啊，然后就会随着啊这个研究意识啊，那就发展出来很多周边的东西，啊。这个你可以上网去查一查，去啊研究一下。啊，好，下一位，千话。幽冥录还有什么？宣艳记。宣。宣传的宣，然后检验的验，然后。宣艳记不是和幽冥录比较类似？对，可是因为都是同一个人编，所以就想。好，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题目，就是因为这个是数位的，就这类的分析啊，就很适合的题目啊。那当然，就我们刚才那个计划，分析结果很容易跑，可是跑出来以后怎么办啊？那个才是啊重点。也就是说，就从刚才讲了很多啊，我们现在对人文学科研究的想象，就是说怎么样，我们应该立基于这些数位人文工具上面啊，我们也可以不立基于上面，可是因为现在我们要站在这上面怎么样，太容易了。以前的人想这样做怎么样，没办法做，我们现在很容易的就可以把它当做至少是起点之一啊。你看，我们有这么多的资料的证据，可以证明这三个数比是之间的关系怎么样，或是哪一个词啊，在某一个文本里面用了，在另外一个文本就没有用过。像看以前，你只要解决这个问题，什么东西在 A 出现，在 B 没有出现，很困难的，就像数柱子一样。现在只要你的文本是固定的，连数位文本是固定的，你的结果就是固定的，所以这个很不一样。好，下一位。桂宏，大家好，我是国一的陈桂宏。那我去年研究的是钢铁质，那在电脑科和之后研究方向的也是在人工皮肤的钢铁质。那尤其是它提供一本关于周易的，就是叫做《易理》，就周易的易，然后圣经的易。它还有另外中国基金，或是像它的教育考装，就是。好，那你这些文本有数位化的吗？都是扫描，然后 OCR。哦 ，OK。它没有那个，就是没有校对过。要你考中是整本校，中级没有，就一语还没有。哦 ，OK，OK， 好。那这个就是每一可能会有的问题啊。那这个其实很好，就是说桂宏有这样 OCR 在。就是有先扫描，然后 OCR， 等于是它怎么样对怎么样产生数位文本，这当然只是其中的一个方式。我们说最原始的方式当然就是打字啊。那进一步就是说，我们用 OCR 先来，OCR 就是光学辨识，就是说，比如说我们有个 PDF 档，我们怎么样把它变成是一个数位文字档啊？好，好，那现在中文的 OCR。最好的大概80%吧，所以还是远远的不如就希望拼音文字的那个
像那个之后我们看 C-text 时候就会看到啊，它有一些啊最基本的当然就图像档，而且它图像档因为燕京图书馆跟它合作啊，所以基本上量是非常大的。那第二个阶层就是它把这个图像档拿去 OCR 啊，那大部分是怎么样？不可读啦，就很多，除非因为它是个古籍啊，那古籍的 OCR 就效果其实是远远大概看看有没有10%啊，10%到30%就非常的低。然后在上一阶的就是说 OCR 或是它从维基文库里面其他取得的文本啊，就基本上大致已经可以做分析了，那这个也很多。然后到最上层是他自己以前啊，就大概是打字的，就是他里面网站里面一些基础文献啊，可以直接点锁基础文献，那些啊就精确度是比较高的。好，下一位美仪。OK， 谢谢美仪啊。那像现在啊，很多那个也不能说很多啦，就有一部分的文学研究者就用那个社会网络在研究小说的结构啊，尤其是小说里面这个角色和角色之间的关系，那这个也是一个趋势，一个趋势啊。好，再来。冠军，好，大家好，我是冠军，我是就是历史系的同学，然后我主要是看到那个信件那个提到老师的课程，所以我就想说过来听，好多人在金字塔的群，sorry。好，谢谢。Free plan 昨天也常常宕机，今天也常常宕。好吧，不晓得是怎么一回事啊。昨天也是在有录影的时候，它会常常宕。可是我之前从来没有发生过，不晓得为什么。好，谢谢潘君。啊，下面依萍。下面依萍。啊？易凡。哦，易凡，对，易凡。然后我想说借这门课是有这些软体的应用，就是
西可以去帮助你做一些现代华语流行歌词的一些作品要的分析，比如说韵脚或者是语法的句子语法的使用情况，然后关键字的词频分析这样。好，那你从刚才听到的，你觉得可不可以？我觉得应该是可以，就是想说，就是来听这门课，应该会有一些收获。好。啊，那这个也是，很适合的，很适合的一个方向。反正只要是这个我们之后那个邱和佳老师。来讲的时候他会讲一下他的研究方法。邱和佳老师他自己本身是研究什么就台湾媒体上怎么样再现农业的问题因为他是在台大是农推系的大概就是这一方面的就是说我们从媒体里面所了解的台湾农业到底是怎么样所以他就做很多怎么样这个报章杂志的这个语料的分析针对农业各式各样的问题比如说台湾一般来讲对机改食物到底有哪些意见每一个报纸在报道机改食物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立场上的不同那就经由这个语料的分析来确立他的研究的划线一环所以一挺没了因为你照着这个我的一天都变胖了又不敢讲好最后The last but not the least所以你要找陈珏老师吗？所以好，我们未见的，不然就找许明显。名字我怕会什么？我又忘记你的名字。记得了，会。这个昨天上课的时候和今天上课的时候，这个 free plan 常常down所以你们就赶快就是打一打就赶快。存档，好，谢谢慧宇所以魏晋饮食文化这个也是一个好的题目。之所以好的题目，因为它很明确所以史料到哪里要用什么样的哪一组的关键字去找，这个蛮有趣的。这个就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就可以怎么样利用刚刚那个词夹子的概念就你先丢一两种食物名进去，然后让他说，在语法上哪一些。位置可能是食物，那你就累积你的一个魏晋饮食文化，或是魏晋服食服药文化的一个清单那就可以把文本丢进去做很多不同的探寻好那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一方面就是说希望借着这个课，大家可以怎么样把自己适合的文本，现在流行歌曲的文本怎么魔什么流行歌曲网是不是？魔镜，那你可以知道怎么自动下载吗？你怎么样收集你的文本？一晚也是不是贴上OK 那个其实可以看看这个，就我说就观察那个网页看看有没有提供那个机制那有提供的话其实就可以了，没有提供的话也许会想什么办法那就把它所以反正大家就没有文本的也 OK， 就想一个比较大的范围比如说会议的话
就可以从比如正史或是那时候的史书开始，然后因为魏晋的材料应该范围比较好控制。那古典的，因为《四库全书》的全文几乎都上网了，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下载，就比较至少就用《四库全书》，虽然版本不好，可是因为它已经数位化了，就可以作为一个研究的基础。好啊，那谢谢大家啊，那就说回去就这个也是啊，我们一直说的啊，就你们现在有一个方向，大概有一个具体的文本。如果这个文本你们没有需要跟我商量的话那就跟我商量。那比较理想的情况就是说，我会设一个这个讨论群组大家有问题就到这个一起讨论，一起解决问题所以把这个课比较想象成是共学的。那我最开心的事就是说，同学学某些东西学得比我还好像去年我们的课我们教那个 ontology。有的同学就他学得很好，然后用很多这个配合，因为有些工具其实你要去实做然后配合上你的个案，才能够看到他真正的看到他的一些就是说好用的地方那因为我平常都在教工具，很少就换把它和我的研究结合起来，所以反而会有一点就是实用上的落差。所以大家有了这个文本，有了具体的范围，那其实就可以去想那想出来有什么问题，希望就是说你们可以在这个讨论群组提出来分享，然后我们可以共同的想问题，共同的解决问题。然后最重要的就是想问题真的很重要就我们的所有研究的起点就是我们有一个问题那这就我说的，就我们有这些工具以后那我们就可以说，这些工具到底能够做什么，这些工具怎么样扣合到我的研究文本，那其实也是可以深化很多的问题好，那不晓得大家对这个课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就帮助你决定要不要选的这个关键性的问题然后我们讲是不是太热了，怎么课堂气氛呢很那个好，有没有什么问题？是，一环。有报告吗？哦，很好。我们这个其中有一个测试那这个测试就是我们会出一个题目，让你们把之前用到的东西都在那个礼拜的测试时间里面完成，然后我们回来评分。那期末的话，预期大家交一个比较研究报告。研究报告就是说，我现在要研究罗大佑的歌词那我从这个魔镜歌词网收集了多少罗大佑的歌词，那我要利用哪些？就是基本上就是设定一个研究题目，那这些研究题目是牵涉到数位工具的应用然后。做一个就过程性的报告就是硕士班的这样就可以就是说等于是你利用数位工具跑出一些使用工具的成果，然后在这个成果上面还是要做出一些结论。那博士班的就希望你们能够就是说至少得到一个或两个比较深入的就是经由这个资料研究的所导出的结论就深浅有一点差别在期待值的方面。 OK 吗？就是硕士班的会比较偏向于描述这个使用工具的过程，博士班的就不只要说这个过程，而且还要说那利用这个关键字的比较里面我看到哪些东西，可是哪些东西可能被隐蔽就是你等于是本身和我们做其他的研究一样我们利用 A 方法一方面是利用，一方面也要提出对怎么样 A 方法的批评然后在这个整个过程里面到底对我的研究标的
的落差是怎么样啊？是玩充分的表现，然后是有一些预期的成果，如果用传统研究方法没有办法啊，就是说看到啊，现在使用这个方法达到了我的比较能够达到我的研究目的，诸如此类 ，OK 吗？大概是这样的区分啊，那啊应该理论上随着这课程的进展会越来越明确化，或大家对这个有问题的话，随时。都可以在那个讨论群组啊来加以讨论、啊。那其中的话，基本上是比较着重在啊这个工具的娴熟度上面来衡量。啊、期末的话，基本上啊是一个比较偏重在数位工具使用的啊研究计划上，啊、大概有这样。好，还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就下课吧。所以有人需要我帮你们准备 USB 吗？啊，不需要 ，OK。是，就是像刚刚这样子听同学讲，就是像我想用的方法是把这些东西用在正史上面。对，那这样子的话是也是可行的吗？因为我感觉其他这种也像什么报章、杂志、歌词那种，可是、啊、当然可行啊。就是因为我刚刚听起来像，然后像我想做，因为我本来想说把讲课学校东西当一个要上去，就是去熟悉。这个去读书，我现在是这样。